大家好，我是眼镜哥。今天呢，不给大家探店了。一会儿有几个做自媒体的好哥们儿准备去露营搭帐篷。没意外的话呀，中午我们要自己做，可能要是吃点小烧烤。现在就跟我去看一看都有谁今天。这啥？白茶呀？白茶。刚到这儿，刚到何哥这个小帐篷，看咋带拍不？外边瞅好看，里边让我整太乱了。啥都有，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先喝点茶，完事儿一会儿中午温度上了点，咱出去外面烤肉。怎么样？看着这小风景确实不错吧？中午咱就在这个环境下来顿户外的小烧烤。再来2泡茶，完事儿咱就准备生火点炉子，准备烤肉。改套路了啊！改炖羊排了。外面风有点大，等风小一点咱再烤肉。中午咱就先吃点羊排。来，差不多，大点香行。来吧，来焖上，焖上。哎呀，接个眼镜勺的功夫，这个羊肉都炖好了。这得先怎么样？丰盛不？烤肉也挺好。小拌菜、朝鲜拌菜、蘸酱菜、炖的羊排、干豆腐卷大葱。走，准备开吃呗。天哪，我走了就。我万一走不上啊，今天。哎呦，这东北菜，干豆腐卷大葱，你就吃吧。来根葱。不知道那小葱辣不辣？香不？啊？哎，来一口。不错，不错。这真感情到位了啊！来，整一个。整点来。拿喝喝，整点白的哈，我来点啤酒。再来一个。哎呦我，你这真是没谁了。太冰了。来块羊排啊！我去，这么2块连洗了，原汁原味的啊！这闻着老香了。闻着好膻啊！哇，太逼了！这羊排还得吃这个原汁原味的。稍微淡那么一点点，还行。这么的，这样式的，看。啊，对。哎对，这有辣酱，要有韭菜花那更逼了。忘拿了。蒙古吃法吗？哇，老逼了，老香了。哎，不应该是蘸这些盐。这一瓶辣酱就行。啊。胡椒粉。我觉得这露营啊，吃啥都香啊，对不？到地方。气氛。你说的太对了。喝点。气氛对了。对。气氛对。捞点这红萝卜。红萝卜好吃。好像有圆葱好像冻没了。加有点韭菜花就咋地了。有点凉了，凉了也没事哈，凉了咱可以再热一下，再来一块小的。还有瘦的没？没了。哎，正好一块。哎，还有一块。哎，剩了几块肥的了。肥的给大军。瘦的我也吃。没少喝，喝了能有2两。别看咱那个吃饭环境艰苦点啊，但是咱啥也不差。酒喝完了，必须得来点主食。哎，再来个手抓饼。哎呀，有2下子，行啊，绝对够酸嘎到位。那啥？哎呀，高配的，来个鸡蛋，差不多了吧？翻勺没翻好啊，给鸡蛋拌飞了，凑合吃吧，铁子。行。
哎呦，我去，胖了，有样没？哎呀，在这种艰苦的环境下能做出来这饼，已经很不错了啊！是不是得来点这个？必须的，卷上。没谁了。哎呀，再给你来点这个沙拉酱。太全了，还有沙拉酱。哦，行吧，来一口啊！要是好吃，这个行。辣白菜，好辣白菜。唱。给。咋样？我给你整的饼。行。啊？我看看我搁哪下嘴啊？好吃不？辣酱、沙拉、朝鲜族的小咸菜。嗯。香不？嗯。味道不错。就这小环境。没谁了啊。还剩一口酒啊。今天咱就到这儿了。今天是没少喝，脸都喝红了，有点喝多了。环境挺艰苦，但是吃的相当满意了。来，最后一口。完事儿啊！这期视频呢就给大家拍到这儿了。有喜欢的请关注、点赞、收藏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